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今天呢，咱们去清洗一台洗衣机。这两年清洗家电的特别多啊，但是我感觉很多清洗家电的人没有清过这种洗衣机，咱们一起去看看吧。走，就是这种啊，双筒的洗衣机，咱农村特别多。咱先拆波轮，先撬掉螺丝上面这个盖子，底下就露出了螺丝。我们把这螺丝拧掉的话呢，可以拿掉这个波轮了。这个螺丝有的不好拧，大家可以慢慢的找个合适的螺丝刀来拧啊，都能拧得掉。螺丝刀不合适不要拧，弄不好了螺丝拧划扣了就拧不掉了，就需要去暴力破坏了，只能。接下来我们找一根铁丝啊，把两头给打弯之后呢，我们对称的塞到这个波轮这个孔里面，左右晃动着往上提，就可以把这个波轮给提起来了。现在我们开始拆这个顶盖这个一圈的固定螺丝啊，这个固定螺丝拆掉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顶盖拿下来了。还记得正面呢还有一个螺丝也要拧掉才行。现在我们拆掉刹车线和我们这个排水开关的拉线，这个拆掉之后呢，顶盖都拿起来，不拆拿不掉的啊。给大家看一下这台洗衣机啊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带瀑布冲洗的洗衣机，看这个杂质，看这个灰尘，多厚一层呀！看到时候你想一下，如果用这种洗衣机洗衣服，会是一种什么情况？可想而知，我们的衣服能有多干净啊！大家看一下这个几个，总共4个。这个洗衣机但是带瀑布冲洗的，有4个瀑布冲洗的，每个里面都是这么脏，所以家里有这种洗衣机，赶快清洗，要不然就扔掉换新的。现在跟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来去清洗它啊！这个我们是用一个刷子绑了一个棍子，上下来回的刷啊。最好大家用那种高压水枪来冲，这样话冲的会比较干净一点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用刷子蘸点清洁剂什么的，把它里面的里里外外给刷干净就可以了。有这种洗衣机一定要检查一下，要不然的话真的是没法洗衣服的啊。家里有小孩的话，洗小孩的衣服，还有就我们洗内衣的话，这种情况大家一定要赶快清，对身体绝对是不好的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觉得我的视频有兴趣，感谢您的关注评论，谢谢。